哇，多么漂亮的雪人呀，宝宝们！我们需要你，超级卡车。鳄鱼卡车偷了宝宝们的雪人。啊哈，嘿。别担心，宝宝们，超级卡车会抓住这个小偷的。险了！鲶鱼炸弹，快找掩护，超级卡车。快点儿，超级卡车，是时候想出一个办法了。很高兴看到宝宝们又开心起来了，谢谢了，超级卡车。你好，卡尔。哦，我明白了，马蒂尔达和杰瑞即将开始一场友谊赛跑。那是谁的脚？哦，不，大鳄鱼在这里。看起来他想参加比赛。我知道你在想什么，卡尔，我们变身吧。
怎么了，宝贝？不要太自信了，你可能还不够快。超级跑车，完美。哇，这些家伙真快。哦，不，大鳄鱼在计划着什么。哇，差一点儿。嘿，这不公平。你们还好吗？那个坏家伙大鳄鱼。看起来你又有主意了。加油，超级卡车，你追上来了。你想瞄准这滩水吗？中了。耶，超级卡车要胜利了。我想杰瑞和马蒂尔达在生你的气，大鳄鱼。让我们感谢超级卡车带来了这场精彩的比赛。超级卡车，哦，我明白了。干得好，卡尔。